岁了庆祝出道八周年，特意举办了粉丝见面会。而在玩游戏猜歌的环节中，兔宝们也跳了不少热门歌曲，尤其是在跳 Queen Card 时，更是直接嗨翻现场。아이들의 King Card。之后在向粉丝们表达感谢时， Sona 直接感动到嘤嘤哭泣，超可爱的语气，就连旁边的智孝定言都忍不住模仿呢。날마다저희가잉저희가데뷔했던날마다잠시만요귀여워어떻게저렇게귀엽지나도다시할래잠시만나다시